Hello，姐妹们，感觉今天没什么胃口，我们就吃一个冰淇淋。哇！抱着这么一大桶冰淇淋，真的好爽啊！3000克，3000克是多重？3斤吗？我没想到它会这么大的，对千克没有啥概念。最中间的一大勺给姐妹们吃。吃个三明治，让他们稍微化一会儿。馅吃完了，就用冰淇淋做个馅吧。我还买了这个三明治雪糕，它外面这个长得像饼干，吃着是那种软曲奇的口感。中间的冰淇淋夹心是香草味的。可能刚刚一开始吃了冰淇淋有点甜，就感觉这个一点都不甜了。其实这一盒一共有6个，我最后只吃了3。这个是巧克力脆皮泡芙，这个真的好好吃啊，巧克力味超级浓郁。中间是泡芙，外面裹了一层巧克力，里面还有冰淇淋夹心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刚到手的时候已经被我偷吃3个了。再给它们加上一点冰淇淋，真的好好吃啊！自己在家还可以做蛋筒冰淇淋呢，就是我这个手法不太好，球都挖的不是很圆。我买的这个蛋筒可酥脆了，光吃蛋筒都很好吃。
还有3个小鸡腿。外面的皮炸得又酥又脆，真的好香啊！你们一定要去试试鸡腿蘸冰淇淋，好吃的惊为天人。鸡腿的甜味加上冰淇淋的咸味，冷热交替，真的一吃一个不吱声。最主要的是外面这一层脆皮咸甜酥脆，比里面的肉还要香。感觉吃了半天，这冰淇淋一点变化都没有。整几包小薯片，可是奶酪味的，它是那种稍微厚一点的薯片。不太好吃，也不太难吃，可能是因为我不太喜欢吃这种厚的薯片。沾上冰淇淋完全不一样了，瞬间我就爱上它了。这闻起来确实有小酥肉的味道，但是吃到嘴的话，花椒味更明显一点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最简单的烹饪，冰淇淋能拯救任何不好吃的东西，脆脆冰冰甜甜的，谁懂啊？这个厚度好像综合了前面的2款，不薄也不厚。我决定以后要把冰淇淋和薯片它俩锁死。这个是蒜香味的薯片，看包装我还以为是香芋味的呢。
有点吃上瘾了，必须得配着冰淇淋才好吃。本来想买炸鸡里面的薯条的，但是我怕到手不脆了，就买了这种的。这个吃起来没有脆生生的调味重，但是越嚼越香。我最喜欢吃这种冰淇淋化掉的状态了，很像在喝巧克力味的奶昔，冰冰凉凉的，特别舒服。不知不觉一大桶就剩小半块了，有点饿了。煮了2包火鸡面垫吧垫吧。谁懂火鸡面这一刻的救赎感？还得是甜咸有动机啊！有点太辣了，整点冰淇淋进去。哇，真的好好吃啊，跟在吃加了超多的奶油火鸡面一样，甜甜的口感还夹杂着点辣度。越到底下越黏糊，那个汤都特别好吃。还烤了一根让肠。冰淇淋都化的差不多了，加点这个布朗尼小饼干，这个吃起来很酥脆，还稍微带着一点苦味。这样吃的话，显得口感没那么单调了。
今天先到这里吧，拜拜姐妹们。